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赫瑞书店。本期将为大家展示一下本店所能调歌最好的效果。这是我的机架预设，一压缩器、一个降噪软件，还有一个 Five EQ 和一个房间混响。虽然我的插件少，但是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这个 Five EQ 里面包含了很多插件的功能，比方说提低频、提高频、加空隙感、消薄刺之类的东西。其实它一个插件可以代替十几个插件，非常的全面，所以我只加了它一个，并不是说什么，实力不够之类的，我觉得没必要。你要是加太多插件的话，启动也慢，对吧？然后这个是我的 REC，它维稳模型是 M048K，给您尝试的时候我也会给您尝试这款模型的。它比较吃普通话，其他的话我感觉没什么缺点。这个模型其实可以咳嗽，也可以打喷嚏的。我现在展示一下咳嗽吧。就我其实还可以，打喷嚏的话，我暂时没感冒也没鼻炎，所以说打不出来，暂时不阐释了。这个模型也是可以笑的，笑不出来。然后我现在把原声打开给您参考一我说下吧。话本身就比我较说话本偏身就比较轻偏柔一些，比轻较温柔，所柔一些，以比较温说柔，所以变异性的声说音变异性听上去会好的声音听一些。听上去会好如果说听一些。您说话如果说您太慢了，说话太那个，太慢了，太那个，嗯。太阳刚了，太粗太犷的话，阳高太他说话粗犷的话，他说话，就会变得像女就会汉子，就变得像女汉子，就很奇怪。所以说，嗯，然后如果您喜欢的话，可以点击我想要，然后向我咨询。价格的话，本店39起步，128分米。这是我的机架预设，一压缩器、一个降噪软件，还有一个 Five EQ 和一个房间混响。虽然我的插件少，但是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这个 Five EQ 里面包含了很多插件的功能，比方说提低频、提高频、加空隙感、消薄刺之类的东西。其实它一个插件可以代替十几个插件，非常的全面，所以我只加了它一个，并不是说什么，实力不够之类的，我觉得没必要。你要是加太多插件的话，启动也慢，对吧？然后这个是我的 REC。它维稳模型是 M048K，给您尝试的时候我也会给您尝试这款模型的。它比较吃普通话，其他的话我感觉没什么缺点。这个模型其实可以咳嗽，也可以打喷嚏的。我现在展示一下咳嗽吧。就我其实还可以，打喷嚏的话，我暂时没感冒也没鼻炎，所以说打不出来，暂时不阐释了。